偏偏今宵所想講不太易，遲疑地望你想說又復遲疑。秋風將湧起的某夜，遺留他的窗邊有個故事。孤單單的小伙子不顧寂寞，徘徊樹下直至天際路月兒。東風吹走幾多個月夜，為何窗邊的他欠缺注視？刻於窗扉小子寫的愛慕字，完全沒用，像個飄散夢兒。今宵的小伙子傾吐憾事，